我叫麦克。自从上一次在国际葡萄鸟窝被开挂的打死后，我消沉了不少时日。但今天我又回到了这里，因为人们常说人之初性本善，我相信开挂的始终是少数的，这世上终究是正常人居多。哦，不要在意我的衣着。自从前几天给杰西买了个包，我再次过上了清贫的幸福生活。毕竟我还有一个短裤，有一双鞋子。略过枯燥的搜房子过程，我武装了自己，而现在是时候去基港掏个鸟窝了。不过，从我的降落地点到基港的路途有些遥远，所以这一路上我风驰电掣，风餐露宿，跨越高山无数，历经艰难险阻，跑没了油，半路还换了一台越野车，终于来到了基港。此时这里已经处于安全区外，我观察一番，确定周围不太可能有敌人存在，所以是时候去把我的宠物鸟孵化出来了。咦，难道是个机器人？不管了，先打死再说。这种时候不能出现任何意外。一切顺利，我来到了上面，看到了鸟窝，目光所及，也并没有发现有狙击手瞄着我。我打出几枪，确实没人。我就说嘛，不可能每次运气都那么差。好了，现在终于可以安心孵小鸟了。我用清纯的眼光看着这些蛋，很快，一只可爱的鸟儿就被我看了出来。我俯下身来，与它近距离交流感情。你看，它也目光清澈，很合我心意。只是可惜，我俩并没有太多的时间培养感情。毒圈已然刷新，我们需要尽快赶往安全地带。小鸟，你今天有幸跟了我，保管让你一飞冲天，走上鸟生巅峰。嗨，回程的路途依然遥远，这辆越野车速度太慢，所以我换了一辆摩托。凭借从小练就的驾驶技术，我对摩托车的掌控早已到达炉火纯青、如臂使指的地步，端的是厉害无比。我的车呢？终于一路奔波劳累，我再次回到了专用猎杀位置，准备在这里和我的鸟儿一起共同迎接那全新的挑战。前方好像有些情况，有辆车，那它的主人也必定就在左右，这意味着我不能再和之前那样趴在房顶上面。好像有脚步声，来人了。嗨，又是个机器人，这让我大失所望。有了小鸟的陪伴，我迫切需要和顶级高手切磋一番。时间就这样慢慢过去了，连小鸟都有些烦躁，展翅抗议。我告诉他莫要着急，好戏总会在后面开启。终于，我听到了汽车引擎声，敌人出现了。我迅速跳到房顶上面，准备给他一个意外的惊喜。听声音，他们已然下车。哎呀，什么东西？人之初，性本善。我相信开挂的始终是少数的。我竟然又一次遇到了开挂的，这到底是道德的沦丧，还是人性的扭曲？算了，既来之则安之。下面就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名叫虹口吴彦祖的高手如何用他先进的科技去赢得这场胜利。物以类聚，他的队友刚刚3000米外用魅空14取了敌人的首级，彰显了他们高超的技术。我想此时的两人必定是志得意满，打心底里把自己归入高手的行列。这很像心理学里面的心理暗示，从潜意识里说服自己，自然就可以身经百脉而不动如钟。此时两位高手舔完我的包，开始向安全区进发。我有些小小的意外，之前遇到的一对外挂可以使车翱翔9天，一瞬间跃进万里河山，但这两人却一直在本分分地开车。我想不是他们心有底线，就是奈何钱包不鼓，只能够得阉割版本。此时他们来到了空投箱旁边，虹口吴彦祖开始舔包，两脚悬浮于地面，以便及时应对意外发生。而他的队友向北方打出几枪，击倒南方敌人一个，完美诠释了地球是圆形的理论。更加过分的是，虹口吴彦祖竟然端起了弓弩，瞄向了1000米外山后的敌人，梦想来个一箭穿山。最后想想这实在太扯了，又收了起来。你看，开挂孤儿也是有底线的。他还不死心。最终他放弃了这不切实际的想法，继续和队友一起开心的上路了。麦克突然想起来一件事，老有粉丝让麦克挑战用弓弩吃鸡，那在这之前你是否应该支援我一个一箭穿山挂？突然他俩再次停下车来，虹口吴彦祖来到了房子旁边，他纵身一跃，用下巴勾在了屋檐上面。他又下来了，他要干嘛？紧接着他又目视房顶，又是一跃，他成功了。
依然居身房顶上面。我明白了，他并不死心，是要完成一箭穿山的挑战。突然，高手中枪了，这让麦克看得虎躯一震。原来外挂也并不是无懈可击，不过最终的结局也没啥区别。此时，高手开始疗伤，而战场之上也仅仅剩余3名对手。疗伤完毕，他们继续上路了，去吃下那盘用高科技迎来的鸡。咦，并没到达安全区，2位高手为何停了下来？我明白了，他们肯定听到了敌人的踪迹。红口吴彦祖出动了，他纵身一跃，哎呀，飞过头了。突然，他开始小心谨慎起来。他再次端起了弓弩，随后一箭打出，他成功了。他终于完成了用弓弩杀人的梦想。在这一刻，他的黑心一定激动不已，而我们也要祝贺他，要深深的问候他。此时的红口吴彦祖目光坚毅，他再次瞄准前方，又是一箭，500米外一箭爆头，彰显了他买来的技术。然而，他并没有满足于现有的成绩，我想他也一定有一个伟大的梦想，在决赛圈用弓弩吃鸡。所以他再次弯弓搭箭，敌人出现了，他向左侧猛然射出，用12度弧线剑将其击倒。我明白了，这一定是失传已久的抖剑术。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人了，高手的内心孤静无波，因为他知道这把鸡非他莫属。终于敌人出现了，他吃鸡了。好吧，让我们再次问候一下这2位高手的大名，请记住他们：红口吴彦祖和烈马黄酒9千里。为了吃鸡，他们竭尽财力。